这个房子粉墙内粉应该明天就搞完了。老挝这边也是放假了，放了3天吧。他们当地划龙舟啊，每年的8月底到9月份就是划龙舟，放3天假。还剩楼梯啊，全部这边都粉完了，剩这个楼梯1层搞好了，就剩2层、3层吧。下午搞基本上就差不多了。还有1天，那个大工生病没来，就剩现在他们6个人干吧，加上外甥他们6个人干。没有事，我骑摩托车，我等一下进山，带大家看看这是琅勃拉邦城市附近的那农村生活。天天在城里面啊，这附近开摩托车1个小时也能去农村了。去这边后面嘛，这个山，这后面山后面就是火车站，琅勃拉邦火车站，琅勃拉邦。我沿着这条路过去啊，我让外甥跟我一起去吧，让他开摩托车。我们2个一起摩托车去看看。我老婆还有小孩他们都发烧，我昨天晚上烧了1夜，今天好了。这是工地上的全部着了，现在基本上都快好了吧。吃药也没用，我吃点感冒药没用，他自己不发烧了。现在我们出发了。加油站是中国老板开的嘛？现在汽油什么价格也不知道。24000，24000，7块8，7块8吧。他按照现在的汇率，不到8块钱，7块多，快8块钱吧，7块7，差不多跟国内的。加满。这个摩托车加油的在前面，也搞笑的了，在前面。我这个摩托车还好吧？我买了几年了，这个摩托车，当时买的1万块钱，1万块钱加满油可以跑200多公里了。总共大概能加多少钱？我没8万，3年不到4升啊，9万，加了9万。9万30块钱吧，大概30块钱，加满30块钱可以跑240公里左右啊，230、240这样。天马行空的生涯，你的心了无牵挂，穿过幽暗的岁月。也曾感到彷徨，当你低头的瞬间。这里南康河啊，他们老挝这边雨季的时候，水就是黄的，全部是黄的。等到旱季的时候，水清得很啊。也是当地的这边开发过度的开发，上有水土流失严重啊，好多烧山啊，把这上面的植被给烧了，种地了，我们种木薯啊，还有种毛豆啊之类的了，香蕉。这一块地也是当地他们老挝房地产公司开发出来的了。后面是南康河，前面有河嘛。我有一次我就问过了，也是要的虚高啊，这个价格好像1500泰铢啊，基本上300块钱人民币吧。这边离城这么远，也卖掉了，没有卖几个，
没卖几个，也不好卖的应该。当地的土地这种小块小的啦，100-200平方、200-300，最多300平方，都是他们当地人买的，中国人买的不多。中国人买都是靠近火车站，就这个山后面火车站了，就这个山。那火车站买的大的，做那个物流园了，还有开工厂的，还有做农产品的，就是收山货啊、农产品之类的。这种小的都卖给他们当地人了。以前好多中国人老板在这里修铁路啊，他们也买了很多地。火车站附近的地基本上被中国人买的差不多了。走了，我们继续往前走。现在刚出城没多远，出城有个4公里吧。往前走，大概一直走都去巴乌了。我现在距离城大概有8公里吧，出城应该8公里了。这边一个村庄，两边都是稻田啊。当地的这基础设施啊，老挝这边的，他们也慢慢的也在改善。好多中国老板投资的矿，还有农产品，他们要修路啊，不修路好多搞不了。我这是沿着南康河这种边上出来的，就是沿着火车站对面那条路。还有一条路啊，就是沿着湄公河，他们也在修啊。哪天我去跑一下，就是去我老婆村子的那条路啊，一直从琅勃拉邦去泰国，他就是去泰国去把边，就是去把边那条路嘛，也在修啊。沿着湄公河，适合骑个摩托车，到时候自驾游骑摩托车适合跑这山路了。它路修好了嘛。老挝农村的这种自然风光还比较好啊，这2个小夫妻在这里。他能搞什么？这边旱季的时候这没有水啊，这里边挖鱼塘养个鱼还好嘛。一开始我让我哥在这边附近搞个农家乐嘛，离城比较近那时候，而且有稻田嘛。这边有稻田，当地的租地的话，大概拉邦附近的300-400块钱1亩吧，300-400。雨季的话，这边都种不成地啊，上面高的还行，这边高的地方，还有往前面还有好几个小村庄。感到彷徨。当低头的瞬间，才发觉。老挝这边原生态的自然风光，到随处都是。还有，其实琅勃拉邦这边风景啊，没有万荣那边这个看着视野好一点。万荣那边比较好一点，视野上就是看着都是平坦的嘛，突然一个山，万荣都是。拉邦这边山太多了，这边人家喂羊的，到处2个山坳之间种的糯米啊。这边水啊，现在老挝的雨季啊，旱季的时候，这边水很少的。他们当地种地就1年种1季啊。有没有鱼啊？这个河太小了，稍微比这大一点河，大一点做个农家乐，养个鱼干嘛的还好一点。路边这茅草房下面的小孩子在这里玩，海贝蒂。那个山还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印象？我有一期在山洞里发了一个视频嘛，山洞就那个我手指方向那个
就在那个山下面有个山洞啊，一个溶洞，就在这里了。就这个山，这下面有个溶洞啊。老挝这边好多地质结构都是那种石灰岩，跟国内云南还有桂林那种差不多吧。石灰岩好多溶洞啊，地下面。拉邦还好一点，特别万荣啊，万荣到处都是溶洞，你外面往下挖着挖着都漏了。小女孩跟她妈妈一起去山上，可能找野菜去了吧。还背的啥？这是？海贝蒂，等你娘，这是啥东西？等你娘，跟带不？不带。我问他能不能吃，他说不能吃。能吃我就买一点菜，不能。来。我一个村子啊，这旁边路边一个村子，小孩在洗澡。哎呀！这边可能是他们当地的卖牛的嘛，交易的了。这牛啊！这都是公牛啊。苗族啊，这个村子好像住的都是苗族，他们山上回来。这边村子还好啊，在路边上，以前这路差得很。这边还有一个鱼塘，这个村子环境还好，小村庄，鱼塘、稻田，这几个鱼塘还有鱼啊，都是小鱼啊，上面飘了一层小鱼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见。这边好多稻田，老挝这边到处都是这样的村庄啊，这个村庄环境还好啊，比我老婆那村庄环境好。琅勃拉邦附近的，挨着琅勃拉邦的当地旅游业比较发达，他们好多有时候去城里打工，剩下这些弄点农产品，种点菜啊，菜贵啊，当地的菜，但是不好长，雨季种菜不好长的很。这个人家养的鱼啊，应该是养的。咦，靠，这稻田里边是啥？一直动动的，啥东西？啥玩意儿？啥这动动动动，鱼啊，一直晃来晃去的。鸭子，看不出来是啥，
一直在里边晃来晃去的。看这地下好多当地的小孩过来钓鱼啊，他用的浮漂，跟我们小时候一样。你看这种浮漂有这种，还有蚯蚓啊，还没用完的蚯蚓放在这里了。小孩应该经常在这里经常钓鱼了，当地的小孩。看着这水面好多鱼啊，都是这种小鱼啊。像这种地方老挝多得很啊！我第一次去万荣的时候，那时候河边就是河边好多人家养的鱼多得很。万荣他们那边有平原，去万象、去板根、彭洪那边，唯一那边风景平坦，视野好。唯一的不好就是那边比拉邦热。拉邦冬天的时候养老住着比较舒服嘛。万荣那边比较热啊，万象更热，万象难住的很，好多人不喜欢住万象的原因就是那里太热了。拉邦这边旅游资源比较丰富啊，去年来了200万游客，今年少了，不知道冬天怎么样。过了10月份人就多了嘛，过了10月份，现在人太少了。这城边上像这种城边上离得不远。要是再有河的话，这边像这种地好的很啊，有河，主要有活水啊。死水的话，经常要换水，养鱼不方便。这刚刚那小孩洗澡那里，可能会那边弄个管子，可能能引过来，应该是。他们这小孩打这个，小孩打这个小时候我也玩过，你打蹦蹦蹦蹦蹦的响，火药嘛，好多都是中国那边玩具发过来的了。哎呦，嘿嘿嘿嘿。上面有个我看养鸵鸟的，我让外甥问问看有没有鸵鸟蛋，我搞一个，问他一下。有没有啊？是鸵鸟吧？我看见鸵鸟了。又看。等。啊。没有啊？拍户拍带不？对，我去拍个视频去。他说没有，从这里上来吧。养鸵鸟的，老挝这边养鸵鸟的，我第一次见鸵鸟，他们养火鸡的比较多。哎呀，哎呦，一猪，鸭子，还有猪。哦呦，嘿嘿，串的，它这种黑猪跟这种白猪好多中国人拉过来的串了，串，有2个鸵鸟，我以为养的多了。Hello， 咦，还有一个小的呢，呦不小，嘿嘿。没有鸵鸟蛋，我问他，他说没有。这玩意儿能长多重啊？能不能长50公斤啊？100斤都不能，这鸵鸟。看着还没长大，没小的了。慢慢的，他们这路边的排水设施修一下，不然的话，一下雨，一到雨季，这路就冲坏了。老挝这边的路啊，他们修的质量不好，
好多一个雨季，有时候山上冲下泥石流，直接就搞坏了。我老婆家边去把边那条路，每年都要修几次。啊，人工搞的。还有兔，哎，喂，那你马尾呀弄蒙头嘞？啊？呼呼啊？来，人来。当地村民人家抓鱼的这里，搞的网是不是？还是下网？下的网了。小伟弟，没拔不？没米啊？哎，问他有没有，他说没有。这都是山上冲下来的河里边的水啊，他们到这里雨季的时候有鱼啊。这个网都下好了，这里你看。老挝南部就是湄公河边上有一个巴色，有个4000美岛，那里有个瀑布，靠近柬埔寨那里。湄公河本来同行价值比较高啊，就那个瀑布搞得打折了，搞得一个瀑布大船过不去啊，小船也没法过，大的很啊，宽的很。那里当地的渔民，他们雨季的时候用那个竹排，就是做一个那种陷阱，是不是抓鱼的？顺着洪水啊，就是河水，叫他直接把鱼冲上去。我没有去过那里，我想去那里玩玩，就是4000美岛那里。现在人家正抓鱼的季节，巴色那边离这里大概有。基本上快1000公里了。拉邦有去巴色的飞机啊。我房子盖好了，我打算买几辆我后面这摩托车。这种摩托车买，到时候手续牌照我上好，买个4、5辆，打算从拉邦开，一直开到南部巴色，穿越老挝，走小路啊。第一天可以骑摩托车去万荣啊。直接开到万荣，翻过土匪山，开过万荣，万荣在那里玩2天，万荣可以玩2天，拉邦可以玩3天，万荣2天，然后从万荣去彭洪去玻璃坎塞，直接把万象绕过去。万象没什么好玩的，玻璃坎塞一直沿着13号公路，13号公路是老挝最长的一个国道嘛，从北部的摩丁一直到南边的上丁口岸，从北到南直接。就是穿过老挝最长的一条公路了，回来的时候可以走靠近越南那条线上再绕过来，从老挝的东部啊，接着绕到川矿绕到农口，从川矿走小路回拉邦，川矿走小路回拉邦有一个山路啊，我3年前我走过，5年前我走过，不5年前，那时候路烂得很，现在不知道有没有修。以前那山上有老虎啊，我看人家那标识啊，有当地的孟加拉虎啊。现在老挝这边听说还有野生老虎，现在已经没有人见过了。以前那边川矿那边靠近拉邦的地方有野生老虎，人家那个告示牌好多年了都。这些小孩问他有没有鱼啊，没有，收网了也没收到。湄公河打鱼还好吗？现在我们回来了，老挝这边的自然资源啊，特别水资源比较丰富啊，中南半岛都不缺水，老挝、越南、柬埔寨、泰国、缅甸都不缺水啊，大部分河流都从国内，发源地在我们国内啊，包括沅江到越南三角洲，就是河内三角洲那边，越南那边叫红河三角洲啊。中间从东边是红河，中间再往西一点就是湄公河，湄公河是澜沧江，国内叫澜沧江。它湄公河是最长了，从国内出来，版纳出来，然后缅甸、泰国、老挝占了湄公河40%长度啊，湄公河也比较长啊。老挝这边都占了1800多公里啊，从老挝北部直接穿越老挝而过。老挝到巴色那边直接去
柬埔寨，从柬埔寨到越南，从胡志明那边这边只要是河流冲出来的三角洲，土地都比较肥沃。老挝这边可能就是土地不肥沃的原因，就是没有三角洲啊。河流入海口那边冲出来的三角洲土地都肥沃。你像越南北部有红河冲出来的三角洲，南部有湄公河冲出来的，胡志明那边土地最肥沃的就是越南那边冲出来三角洲吧。包括泰国湄南河冲出来的。泰国的土地平原比较多，泰国的位置比较好了。还有再往西就是怒江、萨尔温江，它这两个河都不流到中国南海了，它都是流到印度洋安达曼海，就是缅甸西边那个安达曼群岛，那个群岛也是有时候搞笑的了，归印度管。当时英国殖民地啊，划给印度了。中南半岛这历史比较复杂，他们像这东部越南、老挝、柬埔寨，像这近代的是被西方殖民了，法国殖民地啊。包括老挝这边的政府部门啊，它上面好多都是法文啊，还有越南、柬埔寨都是法文。泰国是中南半岛唯一没有被殖民的国家。缅甸、印度，它是英属殖民地。那时候，到时候闲了，都是房子盖好了，溜达，去溜达。